睡男星养男宠，疯狂敛财2亿。他是京城第一贪，也是皇城第一色。他凭一己之力，把腐败这件事儿玩出了前所未有的新花样。别的贪官还停留在藏现金、囤黄金、买豪宅的传统模式里，他已经不屑干这些寻常女色和物质享受。这位执掌总资产超4000亿元国企航母的双料一把手，独辟蹊径，把商业的影视投资项目当成了自己挑选男宠的私人筹码。正所谓人无我有，人有我优。在贪腐的红海市场里，他精准地找到了自己的蓝海赛道。他对普通女色毫无兴趣，反而对俊朗挺拔的男性情有独钟。著名经济学者马光远就曾公开指出，他喜欢男的会利用投资项目要求对方提供美男。而且随后新浪新闻也发布相关报道，京城国企第一贪的权色交易是同性。此前多名男星被曝与其有染，在其权势最盛之时，身边甚至有被圈内人戏称为4大固定男宠的存在，都是国内顶流，其中包括吴某凡、王某博、某战、某俊等。此消息爆出以后，国内互联网一片哗然，从2线男艺人到1线顶流都被卷入了这场风波中，一时间娱乐圈人人自危。而且在大型颁奖现场也敢对小鲜肉动手动脚，只因他手中掌握着巨额国资，尤其是面向影视文娱产业的投资。影视项目直接变成了他一场场隐秘的选妃大典，项目给谁，电影投谁，不再看剧本的优劣和市场的潜力，而是看对方能否懂得投我所好。他涉案金额高达2亿余元，一举创下北京市监察委成立以来查办的单人受贿金额最高纪录，坐实了京城国企第一贪的名号。他的背后到底还藏着怎样一个颠覆三观的权色帝国呢？大家好，我是微笑，这个人就是李爱庆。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位大佬的操作，看看他是如何将国企变成自己的私家后宫的。2025年6月30日，北京市第一中级人民法院依法公开宣判北京首都创业集团有限公司原党委书记、董事长李爱庆受贿。国有公司人员滥用职权案，以受贿罪判处李爱庆死刑，为李爱庆长达40余年的职业生涯画上了最沉重的句号。这个曾手握超4000亿元国有资产，被业内称为京城国企掌舵人的男人，最终以京城国企第一贪的标签载入史册。其受贿超2亿元的数额，更是创下了监察体制改革以来北京市监委查获的受贿案件之最。权力是一把双刃剑，它可以成就一个人的理想抱负，也可以在失控的边缘将人拖入深渊。李爱庆的故事不是一句简单的贪腐堕落就能概括的，而是一部从寒门学子到财政骨干，再到千亿国企掌门，最终沦为阶下囚的人生沉浮录。要读懂这起案件背后的警示意义，我们首先要走进李爱庆的生平，看清他是如何一步步从正道走向迷途。1959年9月，李爱庆出生在北京市的一个普通家庭。在那个物质匮乏、机会稀缺的年代，知识改变命运是无数普通人的共识，李爱庆也不例外。从小他就展现出了超出同龄人的勤奋与聪慧，父母虽然收入不高，但始终全力支持他读书。据熟悉他早年经历的亲友回忆，李爱庆小时候最大的爱好就是看书，不管是课本还是课外读物，他都能静下心来钻研。这份刻苦也为他后来的学业打下了坚实的基础。1978年恢复高考的第2年，19岁的李爱庆凭借优异的成绩考入了当时的北京经济学院，现首都经济贸易大学财政专业。在那个千军万马过独木桥的年代，考上大学意味着拿到了铁饭碗的入场券，尤其是财政专业，更是当时的热门专业。毕业后大多能进入政府机关或事业单位工作。进入大学后，李爱庆没有放松对自己的要求，反而更加刻苦。他深知自己能有这样的学习机会来之不易，课堂上认真听讲，课后泡在图书馆查阅资料，主动向老师请教专业问题。彼时的他心中怀揣着对未来的憧憬，希望通过自己的专业知识为国家的财政事业贡献力量。1982年8月，23岁的李爱庆顺利毕业，凭借出色的专业成绩和在校表现，他被分配到了北京市财政局工业企业财务管理处，成为了一名普通的干部。这在当时是令人羡慕的工作，稳定、体面，而且手握一定的财务管理权力。初入职场的李爱庆充满了干劲儿和热情，他深知自己缺乏实践经验，所以凡事都虚心向老同事请教，主动承担繁琐的工作。不管是整理财务报表还是深入企业调研，他都一丝不苟，认真负责。在工业企业财务管理处工作期间，李爱庆接触到了大量的工业企业财务数据，
也深入了解了当时北京各类工业企业的经营状况。他凭借扎实的专业知识，多次为企业解决了财务管理中的难题，得到了领导和同事的一致认可。有一次，一家市属工业企业因财务管理混乱，导致资金链紧张，面临停产的风险。李爱庆主动请缨，带队前往企业调研，连续加班1周，梳理清楚了企业的财务状况，制定了详细的资金盘活方案，帮助企业渡过了难关。这件事也让他在单位里崭露头角，成为了领导重点培养的对象。勤奋、专业、负责，这是李爱庆早年在同事心中的标签。在北京市财政局的10几年里，他从一名普通干部逐步晋升为工业企业财务管理处副处长。处长每一次晋升都伴随着他的辛勤付出。在担任处长期间，他牵头制定了多项工业企业财务管理规范，优化了财政资金的使用效率，为北京工业企业的发展提供了有力的财政支持。彼时的他始终坚守着初心，把为国家管好钱，为企业服好务作为自己的工作准则。1995年，36岁的李爱庆凭借出色的工作业绩和领导能力，升任北京市财政局总会计师，成为了单位的核心骨干之一。总会计师的职位让他接触到了更高层面的财政决策，也让他的权力范围进一步扩大。但此时的李爱庆依然保持着谨慎务实的工作作风。他深知总会计师责任重大，每一项决策都关系到财政资金的安全和高效使用，所以凡事都坚持原则，严格按照规章制度办事。在他的推动下，北京市财政局进一步完善了内部监督机制，加强了对财政资金使用的监管，有效防范了财务风险。1998年，李爱庆再次晋升，担任北京市财政局党组成员、副局长。此时的他已经成为了北京市财政系统的重要领导干部，手握全市财政资金的分配、监管等重要权力。随着职位的提升，他的社会接触面也越来越广，开始频繁接触各类企业负责人、企业家。但在这个阶段，李爱庆依然能够坚守底线，对于企业的宴请、送礼等行为，他都坚决拒绝。有老同事回忆，当时有不少企业负责人想通过各种方式拉拢他，但他始终保持着距离，一门心思扑在工作上。2000年，李爱庆被调任北京市政府副秘书长，这个职位让他跳出了单纯的财政工作范畴，开始参与到全市的政务管理工作中，接触到了更多领域的工作，也进一步提升了他的综合管理能力。在担任副秘书长期间，他协助分管领导协调处理了多项重大政务工作，包括城市建设、企业改革等。他凭借出色的协调能力和务实的工作作风，圆满完成了多项任务，再次得到了领导的高度认可。回顾李爱庆早年的职业生涯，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寒门学子通过自身努力逐步走向成功的励志故事。从普通干部到财政局副局长、市政府副秘书长，他用了18年的时间，每一步都走得扎实而稳健。这一阶段的他是勤奋的、务实的，也是坚守原则的。他凭借自己的专业能力和责任担当，为北京的财政事业和政务管理工作做出了一定的贡献。如果按照这样的轨迹走下去，他或许会成为一名受人尊敬的领导干部，在退休后安享晚年。但命运的转折点出现在2002年。2002年3月，43岁的李爱庆迎来了职业生涯中最关键的一次任命，担任北京市国有资产经营有限责任公司党委书记、董事长。这家公司是北京市政府出资设立的国有独资公司，主要负责国有资产的经营管理、资本运作等工作，掌控着大量的国有资产。这次任命让李爱庆从一名政府官员转变为一名千亿国企的一把手，手中的权力也从监管权转变为经营权，权力体量和影响力都发生了质的飞跃。出掌北京市国有资产经营有限责任公司时，李爱庆依然保持着务实的工作作风。他深知国有资产的重要性，上任后第一件事就是深入调研公司旗下的各类资产，梳理资产状况，查找管理漏洞。当时公司旗下有多家濒临破产的企业，资产负债率高，经营状况恶劣。李爱庆牵头成立了资产盘活小组，逐个企业调研，制定个性化的改革方案，通过资产重组、股权转让、引入战略投资等方式，成功盘活了多家企业的资产，提升了公司的整体经营效益。在李爱庆的带领下，北京市国有资产经营有限责任公司的经营状况逐步好转，资产规模也不断扩大。他凭借出色的资本运作能力，推动公司参与了多个重大项目的投资建设，包括城市基础设施建设、金融领域投资等。
在这一过程中，他的个人能力得到了充分展现，也赢得了公司上下的认可。此时的他开始逐渐产生了居功自傲的心态。他认为公司的发展离不开自己的努力，自己是公司的救世主。这种心态也为他后来的独断专行埋下了伏笔。在担任北京市国有资产经营有限责任公司董事长期间，李爱庆还不忘提升自己的学历光环。他利用工作之余攻读了北京大学光华管理学院的硕士、博士学位。对于他来说，学历不仅是个人能力的象征，更是他进一步提升地位、扩大影响力的资本。但与早年求学时的纯粹不同，此时的他攻读学位更多的是为了镀金，为自己的职业生涯增添更多的筹码。随着公司经营效益的提升和资产规模的扩大，李爱庆手中的权力也越来越大。他开始逐渐摆脱制度的约束，在公司内部搞一言堂，重大决策不经过党委集体讨论，而是由他个人拍板。干部任命不看能力和品行，而是看是否听话，是否符合自己的心意。有公司内部员工回忆，当时李爱庆在公司里说一不二，不管是重大投资项目还是干部任免，只要他定了，其他人就只能执行，即使有不同意见也不敢提。在这个阶段，李爱庆的权力开始逐渐失控，他频繁接触各类民营企业主，接受他们的宴请和送礼。起初他还能保持一定的警惕，只接受一些小额的礼品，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他的防线逐渐松动。民营企业主们看中了他手中的权力，通过各种方式拉拢他，给他送钱、送房、送豪车。而李爱庆也逐渐被这些物质利益所诱惑，开始利用职务之便为民营企业主提供便利。有一次，一家民营企业想参与北京市的一个重大基础设施建设项目，但该项目的准入门槛较高，企业不具备相应的资质。企业负责人找到李爱庆，送上了一笔巨额好处费。李爱庆在利益的诱惑下，利用自己的权力违规干预项目招标过程，帮助这家企业获得了项目承包权。这次权钱交易的成功，让李爱庆尝到了权力变现的甜头，也让他彻底突破了廉洁底线。此后，他开始肆无忌惮地利用职务之便索取、收受民营企业主的贿赂，形成了低价拿项目换利益的固定模式。2016年6月，57岁的李爱庆再次迎来了职业生涯的高峰，担任北京首都创业集团有限公司党委书记、董事长。北京首都创业集团有限公司是北京市属的大型国有企业集团，资产规模超4000亿元，业务涵盖基础设施建设、金融服务、房地产开发等多个领域，是名副其实的千亿国企。这次任命让李爱庆成为了北京国企领域的重量级人物，手中的权力也达到了顶峰。执掌北京首都创业集团有限公司后，李爱庆的独断专行变本加厉，他在公司内部进一步巩固自己的权力，安插亲信，排除异己。对于不服从自己的员工，他会通过各种方式打压；对于符合自己心意的亲信，他则会大力提拔，给予丰厚的利益。在重大投资决策方面，他更是完全无视制度规定，仅凭个人喜好和判断拍板。有一次，他在没有进行充分调研和风险评估的情况下，擅自决定投资一个房地产项目，结果由于市场变化，项目亏损严重，给国家造成了巨大的经济损失。此时的李爱庆已经完全忘记了自己的初心和使命，把国有资产当成了自己的私人财产，把手中的权力当成了变现的工具。他与多个民营企业主形成了稳定的利益输送关系，其中与某私企老板的合作更是典型。在与该私企合作的一个房地产项目中，李爱庆利用职务之便为该私企提供了低价拿地、违规审批等多项便利，事后收受了该私企老板送上的 1.6亿余元好处费。此外，还有一家企业负责人为了长期依附李爱庆的权利，在10几年的时间里，先后为他投入财物2800余万元，从他手中换取了多个项目的承包权。除了直接收受民营企业主的贿赂，李爱庆还构建了一个以自己为核心的家族式腐败网络。他的儿子、哥哥、侄子甚至司机都借助他的权力，在利益链条中充当不同的角色，共同侵占国有资产。他的儿子利用他的影响力成立了多家空壳公司，通过承接国企项目、转让项目资源等方式大肆敛财。他的哥哥和侄子则在他的安排下进入国企系统工作，利用职务之便为民营企业主提供便利，收受好处费。他的司机则负责为他传递信息，转移赃款赃物，成为了他腐败行为的帮凶。在这个腐败网络中，李爱庆是绝对的核心。他通过自己的权力为亲友们铺路搭桥，而亲友们则通过各种方式为他输送利益，
形成了一荣俱荣的利益共同体。这种家族式腐败不仅严重破坏了国企的政治生态，也让国有资产遭受了巨大的损失。据后来的调查数据显示，仅李爱庆的儿子通过其权力获取的非法利益就高达数千万元。随着权力的膨胀和腐败行为的升级，李爱庆的心态也发生了彻底的扭曲。他不再满足于权力变现带来的物质利益，而是开始追求绝对权力带来的掌控感。他在公司内部大搞个人崇拜，要求员工对他绝对服从。他还经常在公开场合吹嘘自己的功绩，把公司的发展完全归功于自己。此时的他已经从一名勤奋务实的领导干部，彻底沦为了一名贪婪专断的权力狂人。因为心态已经扭曲了，爱好也随之改变。在此期间，他还仗着投资大权向剧组索要美男伺候。前面说的吴某凡、某占、王某博、某俊等当红小生都成了他的盘中餐。李爱庆偏好男色，投资项目就是他的狩猎场，而且无风不起浪，网友们也是对此精准点名。传闻他看中某占那张精致的脸和紧实的身材，私下聚会搂着某占的腰，眼神恨不得把他吞了。某次饭局，某占被灌得醉态可掬，李爱庆趁机把手伸进他衬衫，抚摸那光滑的皮肤，呢喃着要他今晚留下。王某博也没逃过魔爪，传闻他也被李爱庆长期包养。某俊更是李爱庆的新宠，他那修长的身材和勾魂的眼神让李爱庆欲罢不能，所以才投资了如梦之梦。这权色交易的黑暗帝国远不止这几位男星，李爱庆的后宫藏着更多未曝光的名字，每一个都是娱乐圈的荒唐大戏，堪称现实版的《霸王别姬》。然而纸终究包不住火，李爱庆的腐败行为虽然隐蔽，但随着时间的推移还是逐渐露出了马脚。他在公司内部的独断专行引起了不少员工的不满，有员工匿名向纪检监察机关举报了他的问题，他与民营企业主之间的利益输送关系也被纪检监察机关纳入了调查视野。一场针对李爱庆的调查正在悄然展开，而此时的李爱庆对此还一无所知，依然在权力的漩涡中肆意妄为。2021年7月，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网站发布通报，北京首都创业集团有限公司原党委书记、董事长李爱庆涉嫌严重违纪违法，目前正接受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这则通报如同一声惊雷，打破了北京国企领域的平静，也正式宣告了李爱庆数十年权力生涯的终结。消息传出后，无论是与他相知多年的亲友、共事过的同事，还是曾有业务往来的民营企业主，都倍感震惊。在不少人眼中，李爱庆是寒门逆袭、事业有成的成功人士代表，手握千亿国企大权，履历光鲜亮眼，谁也未曾料到他会因涉嫌严重违纪违法而落得如此境地。2022年3月，经北京市委批准，北京市纪委监委对李爱庆严重违纪违法问题立案审查调查，并双开。2025年6月30日被正式宣判。前面已经说了，我就不重复赘述了。眼看他起高楼，眼看他宴宾客，眼看他楼塌了。当纪检监察的利剑指向他时，这位曾经不可一世的一把手也慌了神。他烧香磕头，祈求神佛保佑。他与亲信串供，转移赃物，伪造账目，试图掩盖一切证据。但这一切都不过是徒劳的挣扎。这场风波也暴露出了一个难题：传统的受贿金额大小直接决定了量刑。但李爱庆案中所涉及的这种以男性资源为筹码的特殊利益输送，其价值该如何量化？这不仅颠覆了公众的认知，也给司法实践带来了新的挑战。权力失去监督，必然导致腐败。李爱庆的案件如同一把锋利的手术刀，精准地剖开了大型国企一把手权力运行机制中的薄弱环节。好了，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微笑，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见。